你看我们艾迪睡了一觉，现在这个样子。Max 哥哥，我们来看一眼 Max 哥哥。他撑不住了，他撑不了多久了。让你不睡觉的照片。终于睡着了。哎呦妈呀！哎呦，这双眼皮深的。哎呦，好了好了，你也不行了，我让你下去。给你看一下 Max 哥哥睡觉。好了，这位他晚上早点睡了，你们可以放松一下。好的，你过来玩吧。